大家好，我是大树哥哥。大家好，我是樱花姐姐。鸣笛声响起，嘟嘟，汤马士小火车来喽！耶！你们有没有看到桌上满满的玩具？有看到。想要赶快介绍给大家，那我这边直接介绍第一款，嘿，汤马士惊喜变色小火车。哇！而且这一次呢，我有看到哦，它的画风是这种可爱的风格，我很喜欢哎。以前是比较写实派，对不对？嗯。这一次出不同款式，大家收集起来更好玩。那这一次的角色就是加奈，还有汤马士。还有培西，那你知道这三款最有特色的东西在哪里？我知道，该不会就是变色吧 ？Yes， 我们现在要怎么变色呢？怎么变呢？我这边已经准备好了一盆冰水，等一下呢，先看好加奈他脸现在是什么颜色？现在灰白，对不对？对，灰灰的。好，那我现在把它丢进冰水里面，大家眼睛不能眨，眨了。可能就看不到关键时刻喽。看一下会发生什么事。好，看好喽。加奈的脸现在灰灰白白的，等一下泡到冰水会变什么颜色？还有车身会变什么颜色？大家仔细看喽。进去了。他在洗冷水澡哎。而且你看他的脸颊，有哎。我发现加奈，你是不是觉得大家一直看着你，你害羞了？你的脸变红色了。对，而且车身也变色了。哇，也太厉害了吧！汤马士跟培西会怎么变呢？汤马士现在也是灰白的脸，对，旁边还有胖总管的车身，要怎么变身呢？泡澡。哇，脸好舒服哦。有哎，咕噜咕噜的小火车，你看脸也变得红红的。对呀、啊，而且它等一下会整张脸都变红哦。有哎，哇，这真的太厉害了。对，这个系列我真的好喜欢，真的充满惊喜，很值得收藏哎。第三位小伙伴培西，他现在也是灰白的脸，旁边还有一个小松鼠泡澡，肯定红色吧。是红色，不是啊，是绿色，而且加上他那个搞怪的脸，就，感觉有一种你知道吃到酸酸糖的那种感觉，很适合哎。而且跟大家说，如果要玩热水的时候，要有大人陪同，这样比较安全哦。没错没错，那既然大树哥哥介绍这么厉害的小火车。樱花姐姐这边也有一组哦，就是这个，嘿，这组呢就是我们的汤马士电动小火车基本小车朋友系列，它做了我们剧中的人气角色哦，像是这个迪索，还有卡莉，还有尼亚。好，那我们先把尼亚来打开来，让大家看一看。好诶，好诶。哇。它不只是一个火车头，它是一加一哦。好，我可以再拿出同款这个系列的车子，有看到它后面呢、会有一个圈圈，我们就可以把不同的车厢把它连接在一起。哦，好，我需要大树哥哥帮忙。好，把车厢卸下来。卸车厢，就可以把它接在一起。哇，接一个，再接，哇，很长哎。就可以这样子串联一起玩喽。但你刚好说到是电动小火车，电动在哪里？电动就在这里，只要打开。哇！再一次，再一次倒车，不用手动，你只要动一个开关，它就会红色的往前推，哔哔哔。哇！跑起来了。那除了这一组，我们刚刚是不是说火车要跑起来？是不是还少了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轨道。所以呢，这里要来介绍一个非常厉害的轨道组合，在这里。这个呢，就是汤马士的 Carly 与 Sandy 的运输组合，哒啦，组装好啦。而且这一组呢，还有汤马士小火车，还有一节车厢，跟我们可爱的。Sandy， 好，那我们就让汤马士来工作了。哎，那要不要也介绍一下他是谁？他呢，就是我们的 Carly。Carly 吊车，准备喽，出发！出发！好，准备了，要运送货物啊！停车！对，停车，然后帮我出发。汤
马士继续出发喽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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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带身体去玩。哦，运送货物。不，等一下。交给我，按暂停。OK。OK。好，继续出发，运送货物。噔噔噔。哇，好，这个来不及了。直接放。耶。好，再跑一圈。再跑一圈，那我们要准备。你好像溜滑梯。准备让汤马士进站休息咯。记得要把这边关掉。要。没错，因为有几个机关，我们只要按这个机关就可以让汤马士停止，还有这边就可以更换轨道，让他去休息。那大树哥哥，刚刚是汤马士在工作，你要不要来试试看其他好朋友呢？我想来试试看你刚刚介绍到的迪索。好，来迪索。但是在出发之前有一个需要注意到的，因为这一款它是可以运送货物，所以要换成运送货物的小车车，就是这一台，这样 Sandy 才会顺利的被送到目的地哦。好，我们就来试试看，看看大树哥哥可不可以很顺利的操作呢？肯定是没问题，来出发 ！Go go go！ Sandy 运送成功，等一下，换你，哎、欸、有机会，那让我勾勾看，勾勾看 ，Sandy 要准备再重新上车运货咯。好。看我哇，你技术很好哎，挑战不摸 Sandy。哇，有一点点啦、啊。我帮你啦。好。哦、oh, ，OK OK， 好，准备。出发。还会再继续运送一次货物吗？哦，运送货物。再一次。好，让我试试看。哇，可以。哦，运送完了，那我们要准备让它进休息站喽。休息站了。休息站调整。出发，迪索成功，成功。而且呢，我发现啊，小朋友在玩这组玩具，还有一个好处哦，就是呢，不止好玩之外，他还可以透过这个勾勾的操作，练习他的小肌肉跟手部的灵活度哦。我们可以单手、双手都可以成功哦。接下来介绍这组就是汤马士过桥轨道游戏组合，哇！超级大一盒，真的很大一盒，也太豪华了吧！这一款游戏组合还有另外赠送汤马士的小火车，还有一艘可爱的帆船，还有脸哦。那要怎么玩呢？樱花姐姐，好，那我们就先让汤马士来跑跑看喽，准备出发，在玩云霄飞车了。好，准备第一个关卡，哇！帆船太高了，怎么办？桥要升起来。好，桥，我们把这个卡榫往下推，它就可以顺利起来了。好啦，安全了，我要 go go。好啊，接着断轨，断轨，赶快！哦，接上了。好，云霄飞车再一次出发。好，再一次哦，要更熟练哦。帆船停，好起 go。好，要更加熟练的把它接上。下。我是声控装置哎 ，OK， 那我们再让你绕一圈就可以回家休息喽。好喽，速完美搭配，嘿，速进行任务，辛苦了，汤马士，抵达终点，哇，真的很好玩哎，而且这个还要掌握时机哦，哎，这些机关都很好玩，就只要操作这个卡榫跟这一个卡榫。就可以让汤马士小火车顺利前进哦。那刚刚呢，汤马士辛苦了，我们不如就让他的朋友也来试试看好了。是谁呢？欢迎尼亚。那尼亚，我手上的这一艘帆船要请尼亚再上喽。哎，好哎，我们这样挑战三姐，感觉有一点点难度哦，这个任务。可以的，尼亚加油。好，准备出发喽。出发。Go！ 哇，番茄好威风啊！好，到了第一关，小伙伴，停住了，好像比较简单，因为比较长，对不对？嗯，桥，来，出发，尼亚，尼亚来了，尼亚来了，桥墩，成功，好，任务再一次哦，快，好，这次暂停 ，OK， 好，拉齐 ，Go！尼亚冲！你看下坡变快，就云霄飞车，到家。哇，这一款真的好好玩哦！哦，你看，这个轨道很轻松就可以拿起来，很轻，而且你看都非常的坚固。
那大叔哥哥，不如这样，你看那里好像如果我们那边再延伸，应该会有更厉害的轨道组合，不如就把刚刚的跟现在的两组合在一起。合体时间，组装完成。到那里，哇，超丰富的耶，超长轨道，而且所有的配备全部都在上面，太厉害了。还有我们刚刚的两台小车啊，我看见了， Sandy 也来了耶，那我们就让他们试跑看看咯。好，那第一台由汤马式小火车出发。好，我来负责这边。有帆船哦。好，过桥。那我直接让我这台也出发咯。妮亚 Go。帆船要来了，赶快把桥往上。Sandy， 然后 Sandy 出发。哦 ，Sandy 来了 ，Sandy 来了 ，Sandy 来了，桥让你过。Sandy， 哇，他们两个真的好朋友哎，好接近。还要过桥了，要过桥。他先过，然后要过桥了，要过桥了。好，我们等一下呢，让汤马斯小火车先停住。好，你要让他们时间不一样吗？是的，让他们有交错的感觉。好的，等你过，停住，停住。好，好，等一下哦。你先过桥哦，你先过桥哦，你先过桥哦。过过过，过桥。好，出发，出发，出动。哇，我手好忙哦。很忙很忙，要控制好每一个任务才可以成功。放桥。哇，好可爱哦。哇，妮亚追上去吧。停止。你超忙的，很好玩，好忙啊。好棒，一个载货物，一个载帆船。哇，我相信有更多车一定会更好玩。是的，所以把每一台电动小车都可以在这个轨道上面行驶哦。来，汤马斯，你休息一下咯。阿尼亚也休息一下。好，那我们刚刚最一开始介绍的惊喜变色小车也可以在这个轨道上面行驶哦。哇，欸，我真的觉得这个轨道跟玩具设计很棒，因为不同的组合都可以玩在一起，就没有规格的限制啊，而且不会玩腻，你想要组什么样的造型都可以。哇，大家赶快跟着汤马斯一起来冒险咯。汤马斯小火车嘟嘟嘟嘟